它的名字叫牙姜，老辈人喊它川石剑、黄冠节，水龙骨科虎节属，根状茎有妙用，腰膝总带着沉坠的倦意，耳畔有嗡嗡嗡的杂音。古人早从这个牙姜里寻过它的应答，专爱攀指原壁老树生长，把根呢往石缝里扎。论颜值呢，牙姜堪称室内的造景王炸。它的叶片直立挺拔，背面呢带着孢子囊，叶片呢硬邦邦的，像剑一样。根部呢像猫的爪子一样毛茸茸的，摸起来还有点柔软。今天的牙姜故事呢，小莫就跟大家分享到这。